你到了北京，千万不要任性，不要逞强。你要记住，你是去鼓舞士气的，不是去添乱的。放心吧，一定不会丢了你这城主的颜面。还有，你万事都要跟许元帅商讨，你千万不要独断。好了好了，什么时候变这么啰嗦了？你再不让我走啊，那边仗都打完了。我走了。城主，保重，等我。流星划过了夜幕，随便琳琅又满目，是谁在翩翩的起舞，化作泡影抓不住，抛开了爱恨情仇，随波逐流，流星幻境幻梦，有谁的预谋，恍然念那温柔在他胸口，洒星辰琉璃纸般创建他的双眸，倾听于年少时一见，两不疑写曾读一节，我要忘故盼与你共度云和月，无奈命有天选，心中有着变迁，人心之魂交叠，方解彼此心结。小金月，不要再看了，再看你便会不忍他离去。